哇，他这个真让我猜对了啊！你看这个风扇堵的，这个还怎么散热呀？我作为一个笔记本维修师傅呀，一直在强调一个问题，那就是笔记本的散热。我认为呀，一个机器的散热好不好，对机器的使用感受以及机器的使用寿命都极其关键。我们除了选择做工好、散热好的机器以外呀，我们平时对机器的保养也特别重要。那么问题来了，我们的机器到底什么时候该保养，该怎么保养？今天的视频一一给大家讲解清楚。今天我们以这台拯救者Y7000P 2023款为例，给大家讲一下具体的一个清灰保养的全部过程。这台机器它有一个问题就是玩游戏的时候会闪退，还会出现小色块。但是我在这个给它测试的时候呢，竟然没有发现问题。但是我发现呢有一个问题呢，就是温度特别高。我们清灰能不能解决它这个问题呢？我不知道。但是如果它温度高一定会对机器造成一些损伤，甚至出现这些问题。所以我们先清灰，不要先选择过度维修先把我们能看到的问题解决掉。接下来我们进入第一个环节，那就是来判断你的机器到底该不该保养了。第一个从使用感受上，你比如说你的机器之前使用没有任何问题，但现在呢已经逐步出现卡顿，或者是明显摸着键盘底壳会比之前烫了，这个时候一定要引起你的注意了，可能你的机器就该清灰了。第二点呢，就是我们开机之后可以用我们的人体器官去感受，那就是我们的耳朵。我们处近一点能听到你们的风扇转，而且这个感受不到什么风就是它不怎么热。这个时候呢，说明风扇在转，但是那个热量排不出来，这个时候也该清灰了。现在这个机器开机之后它风扇已经有很大的转速了，我们都能听到这个风扇的转速。我们可以拿一个小线序我们这样感受一下，你发现没？现在这个线序几乎不动我们来把这个机器清完灰之后再来演示一遍，看看效果。对电脑关机之后断掉电源。第一步我们做好防静电措施，比如说去洗洗手，然后去摸摸铁都是可以的。条件允许的，我们带一个防静电手环。因为这个防静电手环呢，各种型号的比较多咱们一般都是可以起到防静电作用的。第二步选一个适配的螺丝刀。一般呢拆这种普通机器选一个10字2.5毫米的就足够了，一定要买质量好一点的，质量差的你拆了肯定会把螺丝拆花我这个上面加了一个小黑的东西，是一个磁铁这样的话我们就不用经常去加磁了，有一个一直拆就可以。找一个螺丝盒，将里外螺丝分开放置长短的话你可以自己记一下。像这款拯救者机器呢，采用2种规格一种长的，一种短的。你把长的跟短的一区分，你基本上前面几个就是短的，后面的全是长的。这个拆底壳我们选择一个拨片新手的话建议尽量采用塑料的，如果铁的话很容易把这个壳子给掰出印子来一般采用塑料的东西它都不会对壳造成损伤。哇，他这个真让我猜对了你看这个风扇堵的，这个还怎么散热呀？整个风扇扇叶全部都糊死了。第一步断电，同样我们采用这个塑料的东西去进行拨动，这个是往电池方向拔千万不要往上扣。这个没有死亡卡扣，但是这个我都见人把这个卡扣给扣坏的。继续往下拆它两边设计的是2个硬盘位，这2个铁片呢是硬盘的一个散热如果第一次拆呢，我们可以这个打开底壳之后给机器进行一个拍照万一我们不知道什么东西往哪装了，我们可以去看一下我们拍的照片。其实拯救者的清灰是相对很多机器来说是最简单的，因为它这个拆解非常简单。你像这款机器我们只需要拆这个散热器连主板都不需要拆。接下来也有一个特别容易犯错的地方，那就是拆这个风扇的座它这个线呢特别细，千万不要带着这个线直接拽咱们可以找2个拨片，跟这个抬轿子似的先抬出一点，然后再用手去拔这边也是一样，一定要去拔这个座，不要拔这个线这样就很容易下来。接下来拆散热器，如果这个散热器粘得特别紧呢，我们可以稍微左右晃动一下这样就取下了整个散热片。接下来清灰最重要的东西就在这个散热器上面，主板这些其他地方呢，我们只需要做简单清理它没有太多的灰。接下来我们拆这个风扇，这个其实拯救者真的值得表扬一下他做的这个东西就是带螺丝的，是非常人性化的我们清灰非常简单，但它也有一部分呢是铆钉铆的，铆钉铆的就相对于麻烦一些，甚至有的就是真的你拆都拆不开粘得特别死，全部是贴上去的。这个带螺丝的就相对于说非常简单。拆掉螺丝之后，我们就可以轻松的把这个散热器跟风扇分离开。
哎，它这个排风口啊，说实话比我想象的还好一点，但是风扇上是真的很厉害啊。排风口堵了一部分，这边也是啊。当然这个它已经是肯定对散热有一些影响了啊。接下来清理就是拿刷子刷，拿吹风机吹啊。像这个吹风机啊，咱们其实可以备用一个啊，无论是清理台式机啊，还是清理这个笔记本的一些风扇都非常管用啊，而且价格也就几十块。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更换这个硅脂了啊，它原机用的是硅脂，你看这个已经干了啊，说明已经到了需要更换的时候了。当然这个东西呢有这么几个可选啊，一个是这个硅脂，一个是相变片，还有一个是液态金属啊。我推荐用相变片，因为这个东西啊它是既导热又好，而且操作又方便啊。液态金属导热好，但是风险比较大，而且做起来也比较费劲。硅脂呢，有的它这个参差不齐啊，有的硅脂比较次，所以它的效果也非常差。清理这个原有的硅脂的时候呢，不要用力过猛啊，这个旁边的电容，尤其是像显卡啊，周围的电容比较多，很容易把它蹭掉啊。我们只需要把晶体上面清得特别干净就可以了。如果周围有一点这个硅脂的，是不影响的啊，只是说看起来不是那么很舒服。相变是这样啊，就是目前市场上这个品牌也比较多啊，但是一般是选的霍尼韦尔，当然假的也比较多，但是还不好自己去鉴别啊。我说一个稍微简单的方法，就是这个相变片，我们把它放在这儿，如果用稍微高温一点的东西加热啊，当然我有风枪，如果它会变得跟泥一样啊，有这种粘性。你看啊，我对它加热之后啊，你看能拉出丝儿的这种感觉啊，就是温度越高，它越变得稀啊，然后一凉了之后呢，它就变凝固了。硅脂是没有这个特性的啊。其实这个相变片呢容易弄破，我们可以贴一面之后啊，把它进行一定的挤压啊，挤压之后再去撕的话就好撕一点。讲完相变片，我们来讲一下这个导热凝胶。硅胶垫啊，或者叫这个垫片啊，你看它这边显存这边用的是导热凝胶，这边用的硅胶垫，这个什么区别呢？其实像老的机器啊，用的都是垫片，因为它这个之前老的机器啊，缝隙比较大，就是现在呢做的就是缝隙特别小，特别小的话只能用导热凝胶，现在普遍用导热凝胶，因为导热凝胶的好处呢，就是不管多厚，你多挤一点，它多了的话就挤出来了。但是这个硅胶垫不一样啊，这个东西他们也有各种材料，你像这个莱尔德的，就是做垫片做的特别好，当然它也有导热凝胶。导热凝胶这个东西啊，其实呢，你看我们买的这个导热系数很高啊，8.5，但是它真正跟一般的比，它的效果啊，就是最多也就差个1-2度，就是也是微乎其微的啊。但是这个千万不要用错啊，导热凝胶就是在这个显存、供电或者供电芯片上面，千万不要用到这个CPU 显卡上面啊，它的效果完全是不一样的。导热凝胶跟硅胶垫是这样啊，如果它没有破损，我们一般情况下是不需要换的啊，因为它们本身发热量是不高的，包括显存这些供电它没有特别高，不像这个 CPU 显卡呀发热量那么大，就是它会干会需要更换啊。如果它没有破损的话，我们是不需要更换的。当然你想换呢，这个重新换一下也好，但是如果你要换啊，就是这些全部都得清理干净，不能说新的跟旧的掺合在一起啊。在装这个风扇上啊，也有一个小问题一定要注意啊，因为我前面的视频也讲过了，就这个风扇的这个排线啊，很容易压到这个铁壳上面，如果你拧螺丝呢，就把这个线给拧破了啊。之前就有一个自己清灰，然后把线拧破了，把桥给烧了的啊，这个也需要注意。剩下的安装环节就比较简单了啊，我们这个按照顺序把螺丝依次拧上，一般是对角拧啊。不要一次就是你直接拧死啊，咱们循环的这样。接下来我们需要检查一下螺丝啊，然后还有这些排线，这就是为什么里面跟外面螺丝分开的好处啊。你看我们现在里面的螺丝全部上的一颗不剩，那就说明里面螺丝全部上完了。如果你把它放到一起，你就不知道哪些是里面哪是外面的啊。现在我们检查一下排线，所有的没有任何问题了，把电池排线接上，合上后盖。这样的话，你就100%的啊，不会说多螺丝少螺丝，因为外壳上螺丝就这么多，里面螺丝也是这么多，分开存放的好处就在这里。
这样就完成了整个的清灰更换硅脂的一个过程啊。可以看到还是非常简单的。一般情况下，我们正常使用的笔记本电脑啊，一般就是1年左右啊。根据你的环境，如果你使用频次比较高啊，环境比较恶劣的，也就是半年，最多1年左右，咱们做一次保养清理。你看我们现在这根线啊，它就已经都快吹成直的了，不像之前是贴着的啊。你看没？现在风量就已经明显比之前大了很多啊。虽说我们这个清灰啊不一定100%能解决他说的这个闪退问题啊，但是如果机器散热不好，一定是对机器有影响的。所以我们维修呢也是先从简单的入手。如果你的机器也发现散热不好呢，不妨按照我方法操作一遍。